冯永业身着浅蓝色恤衫，由囚车押到法院，面容比判监之前明显苍老憔悴，而且满头白发。他的太太、政策创新及统筹办事处总监冯晴淑仪亦都有到法庭。在散庭的时候，冯永业和妻子报以微笑，互相挥手。代表冯永业的律师说，如果行为良好，冯永业将会在出年的2月20号获释。上诉庭法官说，需要收妥原审时的藤本，才可以决定是否批准保释，决定先将他的申请押后至下个月8号处理，并且下令有关方面在两个星期内向法庭交出原审时的藤本。55岁的冯永业在政府任职期间，涉嫌收取赌王何鸿燊、三太细妹陈婉玉利益。区域法院早前分别裁定，他及陈婉玉受贿及行贿罪名不成立，但冯永业就公职人员行为失当罪成，判监9个月。东华记者陈以文报道。